知影啉酒是袂当开车甲骑车的，啊，毋过偏偏都是有人啉啊醉茫茫，佫硬要骑奥多摆来上路。伫咧高雄昨就传出讲两件骑车弄车的意外啊，佫有人困伫咧路边都连送去病院来抽血检测，有完是醉甲毋知人，实在是有够歹看。这个人讲甲遮大声，也无过讲家己伫安全帽啊倒伫喺路里，是到底困甲外路面，过路人看袂落来甲叫，竟然阁袂醒。大哥。而且这个人阁摔甲咧面拢乌青肿歪歪，车阁缀伫伊的身上，而且伊还阁困下去，实在有那真厉害。我们警方到医院的时候，他还在打呼。对，还在打呼，还在睡觉。有一个细串的查甫人，桥头摆去弄到安全岛，才阁弹出去弄到路边两台轿车，因为骑真紧，规人是弹出去，互飞10公尺远。也毋过伊竟然有关困下去，警察来真正看到共去。然后会注意，可能骑到可能睡着，然后碰撞到。佮看一遍，这个人真正啉甲醉茫茫，倒伫路里困，食酒出代志，佮互抱去网络里笑，也毋过后边可能就无遮尔好运。BBC 新闻高雄报道。